2009年世界运动会的吉祥物水滴宝宝，出现在高雄市各大观光景点。世运吉祥物经过网路票选而来，无论在城市光廊、汉神巨蛋、旗津世运主场馆、文化中心等等，都能看见有活力的水滴宝宝。高雄市政府配合此次世运，特别让水滴宝宝担任世运吉祥物，让来到高雄的民众都能看见世运的喜悦。我们是从台北下来的，我觉得高雄这个城市很美，而且这次世运真的把高雄推到世界的顶端，耶！许多特地从外地来看世运的民众，更是看见了就拿起相机猛拍，为自己也为世运留下一个美好的回忆。那很高兴这次就是来到高雄这边，那其实这次主要是为了世运下来这边，然后顺便看看高雄这些新的设施啊。那最主要还是为了世运这个比赛，那很高兴台湾第一次举办这么大规模的一个赛事。那目前整体看下来都觉得还不错，蛮好玩，而且活动很多。对，那整体的设施规划也都还不错，所以感觉都还蛮好的。有影新闻高雄报道。